おめえよくもごはんちゃんを殺しただな。返せごはんちゃんを返せ。卵になれ。魔人布欧一脚把琪琪踩死，为何有种活该的感觉？就在刚才，贝吉塔接受巴比迪的控制，没有任何犹豫就对悟空出手，甚至还导致无辜的观众被杀死。布玛看到这一幕，直接被震惊的晕了过去。悟饭和悟空也是一脸震惊的看着贝吉塔，然而贝吉塔却没有丝毫的悔意，反而露出一副得意的模样挑衅悟空。悟空愤怒的询问贝吉塔为什么要这样做，然而贝吉塔没有开口回答，反而用行动回答悟空。几百位观众又被杀死，但是贝吉塔却故意避开了布玛等人。看到这一幕的悟空也彻底被惹怒了，然而贝吉塔要的就是这种效果，目的都是为了逼迫悟空和自己战斗。眼看悟空就要变成超级赛亚人时，孙悟饭突然走了出来劝说贝吉塔。贝吉塔见状让孙悟饭少管闲事，只是随手一挥就成功把孙悟饭震飞了。悟空看到贝吉塔竟然敢打自己的儿子，怒气值已经控制不住爆表了，于是悟空也变成了超级赛亚人。看到自己的目的达成了，贝吉塔很是高兴。可这时界王神却过来劝说悟空，因为贝吉塔刚才将攻击对准了自己，所以界王神不敢再劝说贝吉塔，反而将劝说的对象改成好说话的悟空。可见界王神也是一位欺软怕硬的人。反观贝吉塔看到界王神的插手怒了，直接散发出超一巅峰的气势，坦言界王神要是在逼逼自己，就会出手将界王神杀死。悟空也看出这场战斗是不可避免了，于是让巴比迪将自己转送到没人的地方。界王神听到这话着急了，立马用身体挡在悟空的面前，坦言悟空要想和贝吉塔战斗，除非从自己的尸体上走过去。然而界王神之所以如此大胆，就是笃定悟空肯定不会对自己出手。然而界王神这次却赌错了，悟空直接伸出手掌对准界王神，随后更是开始凝聚大波。界王神但凡不让开，就真的会被杀死。终于知道比鲁斯为何要封印老界王神了，完全是害怕界王神都死了自己也会死去。牛轰轰的界王神面对死亡的威胁，最终也不得不认怂给悟空让路。贝吉塔看到这一幕开心极了，随后巴比迪施展转移能力，悟空等人再次消失了，下一秒就出现在无人之地。贝吉塔坦言这场战斗自己足足等了七年，而悟空也坦言很期待和贝吉塔的战斗。界王神知道这场战斗已经不可避免了，所以打算离开这里，把战场留给两人。可没想到巴比迪这时却控制贝吉塔，让贝吉塔赶紧杀死界王神。只见贝吉塔一副痛苦的模样趴在地上，然而当贝吉塔抬起头时，眼神却无比坚定，竟然拒绝了巴比迪的要求。没想到贝吉塔的自尊心竟然如此之高，连巴比迪的魔化都无法将其控制。只见贝吉塔坦言自己是赛亚人的王子，即便身体被巴比迪魔化控制，但是自尊心却不会任由巴比迪驱使。说完，贝吉塔瞬间一声怒吼，瞬间暴气，强大的力量从贝吉塔体内不断的涌出，紧接着贝吉塔还挣脱了巴比迪的控制。看到这一幕的巴比迪都惊呆了，但是达普拉觉得问题不大，只要贝吉塔继续和悟空战斗就不用插手。反观悟饭和界王神也趁机离开了这里，贝吉塔和悟空的战斗也是一触即发。悟空坦言自己会以最快速度结束战斗，说完悟空还是保留了，只是变成超二形态，没有变成超三。贝吉塔见状也不废话，同样变成超二。此时的贝吉塔还以为自己和悟空持平了，自信的坦言自己要打败悟空。说完，贝吉塔就对悟空发起了猛攻，还没有动真格的悟空直接被压制。这时两人的霸王色展开激烈的争锋，可以看到贝吉塔依然压制了悟空，但是贝吉塔也看出悟空还没有认真起来，于是贝吉塔不断的对悟空进行施压，更是用自己的脑袋狠狠的撞击悟空，紧接着更是对悟空进行了毒打。从贝吉塔的眼神就能看出，所挥出的每一拳都没有留情。接连挨打的悟空终于开始进行反击了，踢出的一脚就将贝吉塔狠狠踹飞出去。结果悟空刚靠近贝吉塔，突然一个暴起。此时的贝吉塔虽然挨打了，却很高兴，因为贝吉塔知道悟空终于要认真了。于是两人再次展开激烈的战斗，可以看出悟空和贝吉塔都不分伯仲。可就在这时，贝吉塔突然占据了上风，并且抓住机会提升自己的气息，以至于悟空都无法反抗，一直被压制。看到这一幕的巴比迪很是高兴，只见巨蛋不断的吸收战斗传来的力量，并且复活所需的力量已经完成三分之二。反观贝吉塔，双手凝聚大波对准了悟空，悟空的身影瞬间就被轰飞出去。就在贝吉塔打算查看洞里的情况时，只见洞里的悟空突然放出一个大波，及时察觉的贝吉塔同样放出一个大波。没想到时隔多年，两人再现经典对波场面。只见悟空一边放出大波，一边从洞里走出，随后两人的大波被压缩成老婆饼的模样，最终大波达到了极限被引爆。当一切恢复平静之后，发现贝吉塔正抓着悟空的一条手臂，可没想到贝吉塔嘴角微笑，竟然将悟空狠狠地甩飞出去，嵌在墙壁上。随后贝吉塔又连续放出几个光圈，直接将悟空的手脚牢牢地困在墙壁上，紧接着一个闪现来到悟空的面前，一副很得意的模样询问悟空服不服输，结果悟空还是一副嘴硬的模样。贝吉塔要看看悟空能嘴硬到什么时候，说完就直接给了悟空两巴掌。可俗话说打人不打脸，悟空被惹怒了，
只见悟空突然爆发出无比惊人的力量，拳头上还携带着巨石，直接打脸贝吉塔。随后又是第二拳将贝吉塔狠狠打飞出去。愤怒后的悟空动真格了，对着贝吉塔进行疯狂的殴打，导致贝吉塔的身影再次砸入大山之中。然而当悟空也来到大山内部之后，发现贝吉塔已经不见了踪影，于是悟空开始感应贝吉塔的气息，可突然一枚大波袭来，却被悟空挡下。贝吉塔突然从背后将悟空抱住，随后贝吉塔带着悟空一跃而起，没想到贝吉塔竟然打算要杀死悟空。关键时刻悟空一个暴气将贝吉塔震飞了，随后悟空转身凝聚龟派气功，贝吉塔见状也凝聚终极闪光，紧接着我们便看到一朵蘑菇云升起，悟空的身影在金色的光芒中浮现，随后贝吉塔的身影也随之浮现，紧接着悟空和贝吉塔都不再留手，两人都爆发出超二巅峰的战力，战斗已经进入了白热化阶段。然而悟空和贝吉塔战斗越激烈，魔人布欧获得的力量就越多，只见布欧复活所需的力量即将要完成了，巴比迪都没想到这次竟然这么快。孙悟饭见状知道不能再拖下去了，直接变成超二形态，打算破坏眼前的巨蛋。可就在这时，布欧所需的力量竟然达标了，巴比迪终于如愿以偿，500年的努力终于等到布欧复活了。只见布欧的巨蛋突然散发出白色气体，孙悟饭知道不能再拖了，瞬间暴起。此时的界王神内心后悔极了，早知道当初就让贝吉塔把飞船炸了。反观孙悟饭已经将气息提升到巅峰，直接对准布欧的巨蛋凝聚龟派气功，只见一道金色的光芒正面击中了巨蛋，随后巨蛋的身上便发生了剧烈的爆炸。然而孙悟饭却一脸的凝重，因为眼前的巨蛋竟然一点事都没有。孙悟饭见状再次施展龟派气功，但凡孙悟饭拥有当初打败沙鲁的力量，也不至于攻击一枚蛋而如此费力。随着孙悟饭持续的对巨蛋进行攻击，巴比迪不但没有担心，反而更加兴奋。突然巨蛋的位置传来一声巨响，紧接着巨蛋直接飞到空中，孙悟饭抓住机会再次施展龟派气功，金色的光芒再次击中眼前的巨蛋，连续承受三个攻击之后，巨蛋有了反应，随后巨蛋突然打开了，界王神一副要死的模样，完全没有刚登场时的逼格。然而令巴比迪感到难以接受的是，巨蛋里竟然没有布欧，只有一团气体。此时的界王神有种幸灾乐祸的感觉，坦言布欧一定是被悟饭消灭了。然而孙悟饭却一脸严肃的模样，坦言周围突然出现了一股强大的气息，只见天空突然出现一朵巨大的粉色云朵，随后孙悟饭震惊地看到天上的云朵竟然变成一位大胖子的模样。达普拉很疑惑，这难道就是魔人布欧？但是巴比迪也没见过布欧，随后看向界王神是什么反应。此时的界王神身体微微颤抖，告诉孙悟饭眼前的胖子就是魔人布欧。偷听到界王神话的巴比迪无比的震惊，没想到令弗利萨都不敢招惹的魔人布欧竟然是一副看上去很有喜感的大胖子。这时巴比迪来到胖布欧的面前，坦言是自己将胖布欧复活的，打算和胖布欧建立主仆关系，可没想到胖布欧却突然做了个鬼脸，直接把巴比迪吓得瘫倒在地。看到被吓倒的巴比迪，胖布欧很是高兴，但是作为忠心的仆人达普拉就不高兴了，坦言自己要好好教训一下胖布欧。可下一秒胖布欧突然出手，直接将达普拉的眼睛戳瞎了，随后胖布欧又是一脚将达普拉踹飞出去。看到忠心的手下被打败，巴比迪震惊了，下一秒巴比迪就变得手舞足蹈，对于胖布欧的实力表示很高兴。巴比迪是高兴了，就轮到界王神害怕。这时巴比迪再次来到胖布欧的面前，让胖布欧将界王神杀死，奈何胖布欧根本不听巴比迪的命令，可没想到巴比迪却威胁胖布欧，坦言胖布欧不听话就再次将其封印。没想到胖布欧也是能屈能伸，听到封印二字立马对巴比迪点头哈腰。这时界王神让悟饭赶紧逃跑，自己会给悟饭争取一些时间，可没想到孙悟饭却带上了界王神，以极快的速度正在远离胖布欧。可没想到孙悟饭全力下的速度竟然被胖布欧轻易的追上了，就连孙悟饭都感到难以置信。突然孙悟饭直接被胖布欧一拳击落，独自面对胖布欧的界王神瑟瑟发抖。在这一刻界王神闻到了死亡的味道，看着胖布欧朝着自己逼近，界王神一招隔山打牛，也仅仅让胖布欧的身子往后弯了一下，最终对胖布欧丝毫没有造成伤害，反而将胖布欧惹怒了。界王神瞬间觉得自己的脑袋嗡嗡响，随后胖布欧握紧砂锅大的拳头，界王神都来不及反应，身体就砸入了地面。没想到界王神还敢反抗，闪现到布欧面前，随后对准胖布欧放出一个大波。然而当紫色的光芒消散后，布欧一点事都没有，还来到界王神的面前。不出意外，界王神没开二度再次砸入地面，但是胖布欧并没有打算因此放过界王神。看着胖布欧再次朝自己走来，界王神用尽最后一丝力量，胖布欧的身体直接拔地而起，结果胖布欧依然一点事都没有。此时不但界王神感到了害怕，就连比鲁斯看到这一幕也要瑟瑟发抖。只见界王神被胖布欧吓得连连后退，没想到胖布欧突然施展界王神的招数，虽然招数相同效果却不同，飞出去的界王神直接砸中的巴比迪，随后胖布欧一招泰山压顶袭来，界王神差点就喘不过气了，最终界王神挣扎了几下还是倒下了。
就在这时，孙悟饭冲来一脚踹飞胖布欧，不得不怀疑孙悟饭是故意的，就是想看看界王神被虐的样子。这时胖布欧又回到孙悟饭的面前，并且被打凹的脸蛋瞬间恢复如初。此时的胖布欧已经被孙悟饭惹怒了，没想到放出的大波孙悟饭竟然主动冲上来。不得不说，孙悟饭不但实力倒退，就连战斗经验也像七岁小孩一样，整个人直接被胖布欧的大波一路带走。这时界王神用尽最后一丝力量将孙悟饭的大波引爆，最终孙悟饭的身影掉入树林之中，界王神也因为耗尽力量晕了过去。反观此时的悟空和贝吉塔还在战斗，可就在这时悟空突然感应到了，震惊地发现悟饭的气息竟然消失了。于是悟空坦言要停止和贝吉塔战斗，可没想到贝吉塔却一副事不关己的模样，反正死的又不是自己的儿子，所以贝吉塔让悟空继续战斗。但是悟空已经没有一点战斗的意志，贝吉塔也知道再打下去也是浪费时间，所以提议先去把布欧解决了再继续战斗。随后贝吉塔向悟空讨要仙豆恢复体力，可没想到就在悟空要拿仙豆的时候，贝吉塔却突然偷袭了悟空，毫无防备的悟空直接被打回了常态。然而贝吉塔不知道自己错过了活命的机会，但凡和悟空一起去对付布欧，贝吉塔也不至于被逼得自爆。反观此时的布欧看着界王神，打算将贝吉塔变成饼干，可就在这时贝吉塔及时赶到打断了施法，随后对着胖布欧进行疯狂的输出。此时的巴比迪都惊呆了，没想到贝吉塔竟然压制了胖布欧，但是胖布欧很轻松的恢复如初。贝吉塔见状再次朝着胖布欧冲来，虽然贝吉塔的攻击都实打实的击中了，奈何胖布欧一身的肥肉简直把防御拉满，再加上逆天的恢复能力，身上的印记眨眼之间就恢复如初了。然而贝吉塔并没有慌张，反而一副坚定的神情对准胖布欧。此时的胖布欧还没有察觉到危险，不知道自己已经被锁定了。只见贝吉塔突然爆发出惊人的气息，随后一枚大波直接贯穿胖布欧的身体，看着飞出去的胖布欧肚子上有一个大洞，随后没有任何挣扎的倒下。暗中观战的孙悟天和特兰克斯都以为胖布欧被打败了，可没想到胖布欧突然站了起来，坦言自己可不是比克大魔王，被贯穿肚子不过是区区的小伤而已。此时的贝吉塔都愣在了原地，坦言胖布欧简直是个怪物。反观此时的胖布欧被彻底的惹怒了，身上散发出令人胆颤的气息，就连远处的比克脸色都被吓绿了。突然胖布欧双手举起，无比惊人的气息瞬间朝着四周扩散，当光芒消失后地面出现了一个大坑。反观此时的贝吉塔怎么也没想到胖布欧仅凭气息就把自己打残了。这时胖布欧从自己身上拿出一团肉，不知道还以为胖布欧想吃拉面了。可就在这时胖布欧施展一招口中炮，贝吉塔见状一个闪现来到空中躲开，万万没想到这竟然是胖布欧的陷阱。此时的胖布欧很开心，因为贝吉塔已经被捆成一团了。随后胖布欧一招从天而降的泰山压底，让远处观战的比克看着很不是滋味。特兰克斯看到这一幕也愤怒到了极点，可接下来胖布欧就更残忍了，对准贝吉塔的脸蛋就是一顿输出。此时的特兰克斯彻底的忍不住了，直接朝着胖布欧快速冲去。孙悟天见状自然也要去帮帮场子，可没想到却被比克出手拦下了。但是连孙悟天都明白不能见死不救，身为大人的比克一时无法反驳，孙悟天趁机挣脱比克追了上去。反观愤怒的特兰克斯一脚踹飞胖布欧，孙悟天则是负责解救贝吉塔，很快贝吉塔就被解救了出来。当贝吉塔睁开眼睛的时候，就看到了特兰克斯和孙悟天。从这里开始贝吉塔就不再是邪恶之人了，甚至还下意识将特兰克斯护在身后。反观此时的巴比迪还在看戏，却不知道比克已经来到自己身后。不得不说这时的比克出手无比果断，丝毫不给巴比迪反应的机会就被腰斩了。反观此时的胖布欧从石头堆中挣脱了出来，但是贝吉塔并没有慌张，眼神之中仿佛做出了什么决定。随后贝吉塔更是抱住了特兰克斯，没想到特兰克斯都8岁了，这竟然还是贝吉塔第一次抱住特兰克斯。看到这一幕的孙悟天都有些羡慕了，可没想到贝吉塔突然将特兰克斯打晕了。孙悟天看到突如其来的变化，立马询问贝吉塔为什么要这么做，可没想到回答孙悟天的却是一拳，直接把孙悟天一拳打回常态，最终两人都倒在了贝吉塔的面前。这时比克突然来到贝吉塔的面前，已经猜出贝吉塔这样做的目的，知道这是贝吉塔第一次为了他人而战。随后比克就带着孙悟天和特兰克斯离开，同时还不忘记叫上克林赶紧离开这里。于是克林赶紧追上比克一同离开。反观留下来的贝吉塔爆发出全部的力量，随后贝吉塔又将自己的生命力点燃。此时的贝吉塔已经达到超二的极限，就连胖布欧都感受到一丝压迫感。只听见贝吉塔一声怒吼，瞬间将自己的力量和生命全部燃烧，紧接着以贝吉塔为中心发生剧烈的爆炸，胖布欧瞬间被爆炸所吞噬。然而贝吉塔的身体也被爆炸所吞没。当爆炸消失后，我们看到地面出现一个大坑。反观贝吉塔因为燃烧了所有生命力，如今已经变成一个石像，随后石像直接从空中砸落地面，最终贝吉塔落得个粉身碎骨的下场。然而当比克返回战场查看情况时，却被眼前的一幕震惊的脸色都绿了，因为映入眼帘的是一个巨大的天坑。比克四周张望都没有发现
贝吉塔的尸体。突然比克发现自己的脚下出现了异常，只见被炸成粉碎的魔人布欧竟然像诈尸一样开始蠕动了起来。比克左看看右看看，脸色再次绿得发慌，因为这些碎块竟然变成了胖布欧的模样。随后这些迷你型的胖布欧竟然开始融合，很快就变成五位小孩子大小的胖布欧。紧接着这五位胖布欧又继续融合在一起。看到这一幕的比克已经被吓傻了，竟然不知道趁机放出大波攻击，反而害怕的直接跑路。因为比克知道现在不跑等下就跑不掉了。很快胖布欧就恢复如初，可怜的贝吉塔明明都牺牲了自己，结果还是没能将胖布欧一起带走。这时胖布欧来到巴比迪的面前，看到巴比迪落得这样的下场，胖布欧的内心忍不住激动了起来。可最终胖布欧还是放出治疗光线，巴比迪很快也恢复了过来。反观比克已经成功和克林会合，将胖布欧没死的消息告诉了克林。得知消息的克林也是无比的震惊，如今还能和布欧对抗的人只剩下悟空了。于是比克和克林两人回到了天神殿，让波波先生带着悟天和特兰克斯去休息，因为面对胖布欧几人也没有什么办法，克林也只能坐在一边静等悟空的归来。与此同时，被打晕的悟空终于醒来，发现袋子里的仙豆已经没有了，立马想到肯定是贝吉塔吃掉了。随后悟空开始感知众人的气息，竟然发现贝吉塔和悟饭的气都消失了。于是悟空立马回到天神殿，克林等人第一时间感应到悟空的气息，天也开始帮助悟空治疗身上的伤势。随后比克将悟空昏迷后发生的事情全部一五一十地告诉了悟空。虽然悟空已经感知不到悟饭的气息，但是听到比克说出悟饭已经死了之后，依然是一副震惊难过的模样。这时克林询问悟空能否打败胖布欧，可没想到悟空依然隐藏超三的实力，坦言自己和贝吉塔的实力相当，贝吉塔都打不过自己肯定也打不过。听到这话的克林一脸沮丧的模样，但是悟空还有打败胖布欧的办法，那就是自己死后在地府学会的融合，只要让悟天和特兰克斯融合，肯定能将胖布欧打败。说到融合，比克想到在那美克星时，自己就曾和内鲁进行同化，同化后的自己获得巨大的提升。但是悟空告诉比克，融合后的增幅效果远在同化之上。听到这话的克林变得无比的高兴，终于有办法能将胖布欧打败了。与此同时，我们看到界王神并没有死去，就连杰比特同样没有死，并且还在寻找界王神的踪迹。很快杰比特就发现了晕倒的界王神，二话不说急忙给界王神进行疗伤。不到一分钟时间，界王神满血恢复。醒来后的界王神很是着急，坦言必须马上找到孙悟饭。很快两人就发现了晕倒的孙悟饭。就在界王神打算给悟饭治疗时，界王神却让杰比特先等一下，打算将悟饭带回界王神界再进行治疗。因为孙悟饭一旦恢复，就有可能被胖布欧察觉到。于是界王神带着悟饭离开了地球。反观昏迷的特兰克斯终于醒来，看到一旁的孙悟天还在睡觉，里面摇了摇让孙悟天赶紧醒来。因为两人是第一次来到天神殿，还以为是敌人的营地，开始四处乱跑，以至于波波先生来查看的时候才发现孙悟天和特兰克斯不见了。没想到孙悟天和特兰克斯的鼻子很灵，竟然找到了一桌子的美食，两人已经迫不及地开始吃了起来。然而就在两人专注地吃东西的时候，波波先生突然出现在特兰克斯的面前。只见特兰克斯毫无防备地被抓了起来，反观孙悟天这个吃货还在吃东西，丝毫不知道特兰克斯已经被抓了。没办法的特兰克斯直接变成超赛，随后两人带着波波先生直接破门而出，并且特兰克斯还发起了攻击，可没想到却被波波先生轻松地挡下了。看到孙悟天想离开这里，波波先生一个闪现让特兰克斯愣住，孙悟天立马被拦住了去路。要知道孙悟天还不认识波波先生，所以出拳的力道没有手下留情的理由，可即便如此依然被波波先生挡下了。可就在这时波波先生被一脚踢飞，其实很大的可能是波波先生故意的，因为波波先生感知到悟空来了，所以才故意露出破绽被打败。由此可见波波先生的身份不简单，天神的仆人有可能只是表面，真正的身份有可能是天使一族。随后悟空将两人带到大厅，但是特兰克斯因为贝吉塔的死在哭泣着，一旁的孙悟天同样嚎啕大哭。于是悟空罕见的露出愤怒的神情，让两人有功夫哭泣还不如把融合学会，这样一来才能给贝吉塔报仇。悟空的一番话让两人乖乖的把眼泪抹干净。于是悟空开始了第一阶段的指导，先让两人展现出最强的力量。于是孙悟天和特兰克斯直接变成超赛，可以看到现在的两人气息一样高，但是悟空想看看两人的极限，所以让两人拿出全部的力量。于是孙悟天和特兰克斯一声怒吼，可以看到拿出全力后的两人，特兰克斯的气明显比孙悟天强一些，近距离感受两位超级赛亚人的力量。此时的比克都露出一副震惊的神情。接下来悟空让特兰克斯把气降低一些，需要保持和孙悟天一样高才行，因为融合不但需要两人的身形差不多，还需要两人的气息一样强大才行。但是特兰克斯对气的控制还不熟练，稍微控制一下气息就小于孙悟天了。在悟空的指导下，两人的气息才保持一样。就这样两人的第一阶段修炼终于完成了。
反观布马和琪琪等人并没有闲着，而是和比迪利几人负责收集龙珠。可以看到几人已经收集了6颗龙珠，如今只需要再收集一颗龙珠就能集齐7颗龙珠召唤神龙了。可就在这时，雅木茶突然分神，导致飞机意外迫降到戈壁滩上。只见飞船内的众人已经人仰马翻，唯独18号一脸茫然的模样，因为龟仙人竟然在吃自己的豆腐。此时的龟仙人别提有多高兴了，坦言自己可不是故意的，要怪就怪雅木茶操作失误。说完，龟仙人还不忘把脑袋放进棉花里，这柔软的触感让龟仙人最先梦死。此时的18号已经忍不住了，双手夹住龟仙人的脑袋30度旋转，坦言龟仙人这个糟老头坏得很。可没想到龟仙人竟然这么勇，死也要做一个风流鬼。愤怒的18号直接夹爆龟仙人的眼睛，随后让龟仙人360度旋转，最终在飞船上留下一个深深印记。另一边，重伤的孙悟饭被带到界王神界，杰比特立马帮助孙悟饭进行治疗，以杰比特的实力，不用一分钟时间，重伤的孙悟饭就恢复了过来。醒来的孙悟饭有些茫然，自己不是被胖波杀死了吗？随后又看到界王神竟然还活着，紧接着又看到杰比特竟然也活着。这时界王神终于说出自己的计划，之所以把孙悟饭带到界王神界，竟然是让悟饭拔出传说中的界王神剑。听到这话的杰比特露出了无比震惊的神情，因为界王神剑可是一代圣物，连历代界王神都无法将其拔出来。杰比特不相信孙悟饭能办到，但是界王神却对孙悟饭很有信心，于是三人朝着界王神剑的方向飞去。这时杰比特看到孙悟饭一身破烂的衣服，立马和比克一样给孙悟饭换了一件神装。很快三人就来到一座山头上，眼前正是历代界王神都无法拔出的神剑，其实这就是一把普通的剑而已。因为比鲁斯担心自己睡觉时突然暴毙，所以施加了魔法，只要是界王神都无法将界王神剑拔出来，结果却被界王神当成了宝贝，甚至觉得界王神剑能打败胖博。于是孙悟饭开始尝试能否将剑拔出来，可即便孙悟饭拿出吃奶的力气，最终都无法撼动分毫，甚至还让自己的手变得通红。但是孙悟饭并没有放弃，而是直接变成超二形态继续尝试。此时的杰比特看到悟饭变成超二后，依然认为悟饭不可能把剑拔出来，可很快打脸的一幕就出现了。只见孙悟饭凭借超二的力量，让整座山头都开始晃动了起来，紧接着界王神剑开始出现了送到。孙悟饭见状加大力度，一声怒吼，瞬间就把界王神剑拔了出来。此时的杰比特有种被啪啪打脸的感觉，然而界王神剑无比的沉重，导致孙悟饭正在缓慢的下降。可以看到为了拔出神剑，孙悟饭都冒出了一头的汗水。然而当孙悟饭变回常态之后，界王神让孙悟饭尝试挥舞剑神看看，结果常态下的孙悟饭拿出全力，竟然发现自己别说挥舞了，就连正常的拿起神剑都费劲。此时的杰比特又冒出来吐槽了，坦言孙悟饭怎么连简单的挥剑都不会。孙悟饭告诉杰比特这把剑真的很重，说完就把界王神剑递给了杰比特。然而当杰比特手握神剑之后，立马被界王神剑的重量吓得瘫倒在地，只见地面上都凹陷下去了。孙悟饭觉得杰比特总该相信了吧，这把界王神剑真的很重。然而不信邪的杰比特再次尝试，拿出吃奶的力气打算将剑举起来，最终在孙悟饭和界王神的见证下，杰比特的双手变得通红无比，连忙给手掌吹气的杰比特终于反应过来，随后做出一副故作镇定的模样。这操作直接把孙悟饭和界王神看不会，反观布马等人则是集齐了7颗龙珠，随后布马念出咒语开始召唤神龙，紧接着一道金色的光芒冲天而起，最终神龙的身影出现在众人的面前。天神殿上的悟空看到天空突然变黑了，克林坦言肯定是布马召唤出了神龙，但是魔人布欧只要一日不死，地球上就会出现更多的死人，现在召唤出神龙根本不是最佳时机，于是悟空打算施展瞬间移动去阻止，奈何布马等人都只是普通人，悟空无法快速锁定布马的气息。就在这时，布马说出了自己的愿望，复活被魔人布欧杀死的所有好人。随后我们看到原本死去的人都复活了，唯独贝吉塔因为自爆没有被复活。就在神龙询问下一个愿望是什么时，悟空这才姗姗来迟，发现晚了一步。布马等人看到悟空的到来有些震惊，但是悟空现在没空理会这些，急忙询问天天有什么补救的办法。天天让悟空把最后两个愿望先留着，这样一来龙珠的冷却时间只有4个月。于是悟空立马来到神龙的身下，告知神龙最后的两个愿望自己不用了。于是神龙再次化成7颗龙珠，最终朝着地球的4面8方飞去，而悟空也打算将众人带去天神殿，凭借一个瞬间移动全员消失了。可没想到当悟空等人来到天神殿之后，巴比迪竟然全球通缉特兰克斯和孙悟天，坦言特兰克斯和孙悟天要是不出现，自己就将西之都毁灭掉。此时的特兰克斯很是愤怒，因为自己的爷爷和奶奶还在西之都，但是
悟空觉得没必要去理会，只要学会了融合一切问题迎刃而解。结果布玛却告诉悟空，唯一的龙珠雷达被自己放在了家里，一旦西之都被毁，龙珠雷达就没有了。于是悟空让特兰克斯回家拿雷达，自己则是负责去牵制魔人布欧。说完，悟空一个瞬间移动，立马让胖布欧停住了脚步。看着突然出现的悟空，巴比迪和胖布欧丝毫没有害怕，毕竟贝吉塔都被逼得自爆，更别说和贝吉塔实力相当的悟空。然而悟空却一脸镇定的模样，坦言自己是过来拖住胖布欧的。听到这话的巴比迪和胖布欧都笑了，吐槽悟空是一个不自量力的蠢货。然而悟空并没有生气，直接变成超赛，只不过悟空是直接变成超二形态。但是巴比迪一点都不慌，因为贝吉塔当初也是这个形态，结果还是被胖布欧打败了。可就在这时，悟空却说超二或许不行，可超二之上的超三就另当别论了。说完悟空直接从超二形态变回常态，因为悟空要从头演示一遍。只见悟空再次变成超一形态，随后又再次变成了超二形态。紧接着悟空握紧拳头开始低声怒吼，可以看到悟空拿出了吃奶的力气，仿佛有种随时会喘不上气的感觉。随着悟空不断的输出拳靠吼，所散发出来的气息越来越强大，整个地球瞬间掀起了十级飓风。这时悟空的头发开始逐渐的变长，强大的气息让高楼大厦的玻璃碎裂，无形之中的磁场影响电视的信号。反观此时的悟空，一声怒吼结束了变身。只见悟空的模样发生了变化，眉毛已经不见了，看上去像个恶人。就连巴比迪都被悟空的模样吓坏了。只见悟空的身上出现雷光缠绕，再加上长长的头发，看上去就不好惹。随后悟空告诉巴比迪和胖布欧，这就是超级赛亚人三形态。与此同时，远在界王神界的孙悟饭竟然也能感受到悟空的强大气息，但是悟饭立马就觉得这是不可能的事情。结果界王神却震惊地告诉悟饭，这股气息正是悟空的气息，一点没错。听到这话的孙悟饭再次被震惊到。另一边，悟空抓住胖布欧的小触角就是一拳，随后又连续挥出数道拳头进行攻击。超三的强大实力直接碾压胖布欧，此时的胖布欧根本无法挣脱悟空的束缚。这时悟空在原地转圈圈后甩飞胖布欧，于是胖布欧的身影砸入高楼之中，但是悟空并没有进行躲刀，以防伤到地面上的普通人。这时胖布欧的身影从浓烟中飞了出来，随后露出一副邪恶的笑容。突然胖布欧的手臂变长后一拳打脸悟空，悟空立马又还给胖布欧一脚，下一秒这场战斗就变成了回合游戏。随后两人你一拳我一拳，难以分出胜负。可下一秒悟空爆发出更强的力量，胖布欧直接被全程压制了。只见悟空挥出的每一拳都带有闪电，一旁的巴比迪也是厉害，如此近距离的观战竟然安然无恙。可就在这时悟空踢出的一脚发生了意外，只见悟空的身体逐渐被吞噬，胖布欧通过控制自己的肥肉将悟空一点一点地挤进自己的体内，很快悟空只剩一只手留在外面，紧接着只露出半张脸了。危急时刻悟空再次提升自身的力量，以胖布欧为中心发生了剧烈的爆炸，最终悟空成功挣脱了束缚。反观胖布欧则是变成了一张纸，但是很快胖布欧又恢复了过来。悟空趁机朝着胖布欧施展了龟派气功，龟派气功直接贯穿了胖布欧的身体。然而悟空神情凝重，因为胖布欧只是吸了口气又恢复了过来。与此同时，特兰克斯终于找到了雷达，二话不说开始返回天神殿。悟空也察觉到特兰克斯的气息在移动，于是悟空也没有继续战斗的欲望，直接从超三一路变回常态的模样。看到悟空居然不打了，胖布欧有些失望。然而悟空临走前还要挑拨离间，坦言胖布欧的实力很强大，不应该屈服在巴比迪的手下。说完这番话后，悟空就离开了这里。此时的巴比迪还不知道事情的严重性，指责胖布欧竟然让悟空逃了，却不知道此时的胖布欧一脸的杀气。但是大丈夫能伸能屈，胖布欧将自己的杀意隐藏了起来，随后一副人畜无害的模样靠近巴比迪。就在巴比迪放下戒备心的瞬间，胖布欧再次露出了杀意，直接伸出手抓住巴比迪的脖子。如此一来，巴比迪就无法念出封印咒语。胖布欧二话不说，一拳就将巴比迪杀死。另一边，悟空已经回到了天神殿，而特兰克斯也将龙珠雷达带了回来。